我把我的玩具小车车都整出来啦，一会儿呀给我的朋友们打个电话。哎，苏西，快来和我一起玩。熊二，来小公园里找我，我有好多小车车。奥特曼，我们一起来玩小车车。一会儿他们都来了，我要把我的车车分享给好朋友们一起玩。哇塞，佩奇，这些都是你的车车吗？对呀。熊二，你随便挑一个。随便挑一个，俺喜欢这个小平车，俺就玩这个车车吧。好吧，那你去玩吧，一会儿记得还给我哦。好嘞，谢谢你佩奇。佩奇，我来啦。哇塞，好多车车哦。苏西，快点选一个车车。那我就选这个脚踏车吧。苏西，一会儿在打滑梯的那儿集合。好嘞。啾，佩奇，我也来玩你的车车啦。奥特曼，选一辆吧。就玩这个吧。好吧，一会儿在打滑梯的那里集合。好。佩奇，听说你的车车分享给了好多好朋友，我可以骑一下吗？当然可以啦，白雪姐姐，就剩两辆车啦，你选一辆吧。那我选这个车车吧。那我选这个车车，我们一起去玩吧。好的，走吧。